你也可以干嘛？把它强制写好背景，然后把学生要学生遵守的规则直接写在桌面，然后强制在这边做安装，桌布把它强制安装。你就先做好一个图片嘛，然后说，使用电脑不可超过多少时间啊？使用电脑怎样，就强制把这张图做好，然后再后台把它写进去。学生登录之后，马上，就是一定都会看得到。它里面的管理控制功能非常的多所以我就觉得 Google 也是还蛮佛心的啦。这边的管理功能真的超级完整，但是它却是完全不用钱。对，所以如果贵校还没有用 Google， 我是还蛮建议这个东西的，因为像现在各校，像我们学校在推行动学习嘛，那很多学校因为那个补助的经费蛮少的，那你不如拿来买设备，那个平台啊、软体的部分就直接用免费的就好，更何况 Google 还蛮强的。对，那我刚才用的这个功能叫强制安装的应用程式和扩充功能。叶老师，请问一下，它这样子，因为已经是反 Chrome 的功能，那它有没有能够去限制网站的功能？有。但是你可以介绍一下这个吗？没问题，我正要往下拉，谢谢。很好。我最喜欢上课就是最喜欢同学问到我要讲的东西。那如果同学问到我没有要讲的东西怎么办？就说，不好意思，今天可能时间不太够，下次再讲。好，那这边它有设定说强制安装嘛，或者是你有些功能你不要学生装，你就把它强制封锁，可能是一些游戏，可能是一些什么的，你强制不要让它装，就可以把它封锁然后下面这边还有很多的一些小细节，好，那我们先往下看。这里真的超级多的，我讲一天都讲不完。那如果您对那个后台管理真的很有兴趣嘛，我相信，各位组长你可能有人摸得比我还要熟，但是你也许认为这个礼拜你摸熟了，他下礼拜会跳出新功能，真的有很多东西都是我当初考他的这个证照的时候还没有的。Google 很勤劳，还蛮勤劳的。然后这边有那个它细到那个首页按钮，你都可以去设定，这叫首页按钮嘛，对不对？那如果你希望你们学校的使用者都不要跳出这个首页按钮，你可以干嘛？把它强制关掉。连这么小东西，这个首页按钮都可以去控制，然后可以固定设定首页。你们刚才电脑一打开，不是就马上跳出几个页面了吗？这都可以强制去设定的。它强制设定就是要跳出这3个页面，起始时载入的页面。那你当然就可以干嘛？在后台设定，你一开机就要登学校网页，对，然后学生就会马上把它关掉。然后刚才老师讲到的那个东西在后面。这也叫网址黑名单。来这边设定的，来我现在设定一下黑名单给您看来，老师你可以试试看，你现在连不连得上那个微软、Microsoft 或者 Twitter.com。我把雅虎也设进去。您可以打看进那个 www.microsoft.com 或者 Twitter.com 或 tw.yahoo.com， 连得上吗？连不上嘛，对不对？把你挡掉了，对。可是呢？当然，我们用 Chromebook 可以用到这个，可以把它强制挡掉了。那用 Windows 的怎样？学生就说我就不要登这个账号，我登我自己的账号就好了，对。所以那个我们如果用 Windows 的话，可能就没办法到那么的限制了。但是有一个第三方的元件可以这样玩。好，我们秀一下，秀一下给各位看。这个叫做 NetApp， 它是有点像，先跳出来一下，就是这个课堂的一个监管系统，它是有点像我们电脑教室的那个什么，我们电脑教室不是上课会广播吗？对不对？这就有点像是那种广播系统，只是它是无线，然后它支援 Chromebook 的。对，那既然刚好有问到这个，来我们来秀一下。因为我们学校的账号试用账号已经到期了所以我先借他的这个账号来用。好，
然后进来了嘛哈，然后按下 Start。老师，你们的电脑有跳出那个画面吗？分享的一个画面吗？你们有进到那个PS5已经有在我里面了吗？看一下。没有连线上，没有吗？可能我不知道是不是这边的那个 AP 有挡到了哈，然后等一下我再研究一下哈。它的功能就是它的功能就是有点类似我们在教室的那个广播的感觉哦，就是我现在可以把我的画面，不是只有推送网址哦，我可以把我的画面直接推到每一台电脑去。然后我等一下我再试看看哦，它可以推到每一台电脑去，这边有个 demo 就是推送我的画面，然后你可以在每一个画面去看到学生目前的使用状况。那也可以推送网址，或者是强制把他的画面 block 掉，让他上课就要认真上课，哦，不能够去上网或什么的，或者强制把他的网页给 filter， 一样把它封锁关闭掉。啊，我等一下我再研究再看一下哈，看可能是哪边的网络设定有问题。好，那刚才讲到这个部分啊，有没有回答到我们老师的问题？就是网址黑名单的部分。可以嘛？哈，你就比如说你希望学生上课认真上课，特别 FB 不要去上，你就把 FB 的网址贴上去，然后按下储存。哦，那基本上大概都几秒钟就启用了。哦，大概1分钟内就会启用。然后你全校假设好几千个账号，这几千个账号只要是登录你这个网域的你们学校管理的，马上这个网站就进不去。哦，网址黑名单的部分，那它也有所谓的例外黑名单。那里面有蛮多的小细节的，那甚至还有那个管理后台的一个功能，就是叫做云端列印。我不知道各位老师你在学校有没有设定过云端列印？云端列印也还蛮帅的哦。就是我手机拿起来，云端列印的列印是跟着我的账号。我今天如果我已经在学校啊，把我的学校的印表机都已经设定好，设定到跟我的账号有所关联的。我今天到教务处，我想要印我的一个 PDF 档。我需不需要去开电脑去找那个答案？不用，我手机拿出来，打开 PDF 档，按列印，它就会去列印的。这是 Google 的云端列印的功能。好，但因为这边我们没有做连线设定，所以没办法试。我们学校有这样子玩，还蛮好玩的。好，按下列印，可是因为它好像送到 Google 伺服器，再去送到那台印表机的那个部分，所以它大概延迟大概会最多大概到30秒。所以按下去30秒后，竟然可以印出我手机的东西哦，不用再去跟着电脑啊或什么的。这是 Google 云端列印的部分，哦，这个部分也值得去研究去玩啊。那在这边我有设定很多我们有设定很多的那个书签嘛，受管理的书签。然后你的那个书签超级长的，绕长一大堆，对不对？那我现在一样再设定一个进去看看。好，假设是雅虎的然后我把雅虎的书签加进去，雅虎的书签加上去，好，按储存，好，大概30秒左右，老师你就可以看一下，在你这个书签里面下面有多一个雅虎，本来是没有的本来是没有的，本来好像只有到 Google， 雅虎是我刚才加的，可能要稍微等一下，因为它一设定好之后，它会丢到 Google 云端的 server 那边，然后它一段时间才会去同步到你的电脑。叶老师，真有办法建议 Google 都可以让你调整顺序？你说这个吗？对啊，它只能删掉这些。的确。没办法调顺序啊。好，其实我们边用会发现 Google 再怎么做会很好用，但是它好像就是慢慢改善嘛。像我个人很喜欢用 Hangout， 但是 Hangout 有一个很讨厌的就是什么？它不能传档案然后它照片也是只能传1张，比 LINE 还要不方便嘛。像我在学校超爱用 Hangout 跟同仁们沟通的，但是它这些功能就没办法有。对，那其实它有一些功能我们是可以集很多人的力量。